Hello， 大家好，欢迎再次来到欧阳的 ConfigUI 系列教程。那么这一期呢，我们将相对完整的理解一下这个 ControlNet 应用，最关键的是理解一下 Clip 这个路线或者是管道或者是空间的它的大概一个原理。那我们话不多说，直接来到 ConfigUI。那首先说到 ControlNet 这个应用呢，可以结合之前 SD 的这样一个界面，我们来讲解一下。那么说到 ControlNet 应用呢，其实它在我们 WebUI 里也是一个小模块，任何模块都有一个核心处理的节点。简单的文生图工作流，它的处理核心我们之前说过就是 KSimpler。那至于 ControlNet 呢，我们中心处理核心就是 Apply， 新建节点，找到条件，下方有应用 ControlNet 或者是高级，这两个有什么区别呢？这里我们对比一下，可以看到高级就要比简单的多一些选项，多了什么呢？多了这个开始时间和停止时间。也就是我们这边来到 SD 下方，我们看到有一个介入时间，这是开始时间，这个是结束时间，这是我们的介入时机。第一个呢，权重，我们也称之为强度，那这里就是强度。针对输入和输出方面呢，我们这边的输入和输出只有一个线路，而这边呢，我们这个条件是正负条件，它结合了两项，这就是我们高级更多的一些选项。所以我们通常来说用这个高级也不是特别的复杂，我们就将它设置为处理核心。之后呢，我们一样要延展的给它输入进来一些参数。我们从下往上说啊，第一个呢是图像，那么图像呢，我们肯定要来一个图像加载器，但是呢，我们不可以直接把图像传给 ControlNet 应用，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还是看 SD 这边，我们是不是要先将图像进行一个预处理啊？比如说处理成边线的深度图，又或者是这个法线图，对吧？那么说到预处理这一块呢，我们就不得不提到本身我们 ConfigUI 的绿色版本，也就直接下载作者的安装包以后是没有这个预处理的组件的，所以我们需要先安装一个预处理的组件包，来方便我们加载各种各样不同的预处理模型。那么这里呢，我们直接点选 Manage 管理器，然后我们安装节点。这边呢，我们直接搜索 ControlNet， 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 ConfigUI ControlNet 这么一个 AUX 的预处理器，这么一个插件，前缀是这个 FAN 打头的。我们直接点击过来看一下 GitHub 的一个页面啊，这里不仅仅会提供原先 ControlNet 的一些功能，同时还有一些新的预处理功能。比方说，第一个也是实现了 ControlNet 这样一个手部修复。同时呢，没有安装的朋友，我也可以把这个源码一样下到网盘里。在我们下了网盘里这个源码解压了以后呢，在我们第一次运行 ConfigUI 的时候，还会加载一些或者是下载一些必要的组件，或者是必要的依赖库。这个东西我是没有办法像之前整合一些模型啊，分享给大家进行安装，它是直接通过 PEP 的一个管道，也就是我们 Python 的 PEP 库进行拉取和安装的。所以说这一步呢，如果在后台这边报错啊，什么网络连接错误等等的，那就没有办法，那必须我们是要配置网络的。如果配置网络还是有问题呢，可以参考欧阳之前的那期视频，关于这个全局配置网络以及如何稳定的在不同环境下运行我们这个网络配置工具。OK， 那么话说回来啊，当我们安装了这个插件以后，并且重启了 WebUI 以后，或新建节点，就可以看到啊，有 ControlNet 预处理器这么一组。这一组里呢，它不仅有我们原先用的什么这些预处理器，比如说 Segmentation 啊，这是一块。那么第二个呢，就是 Layer， 有什么 Canny 啊、HED 啊，又或者是下面的涂鸦啊，等等等等。在下面就 TRI， 另外的一个板块啊，它提取出来这个板块当中值得用或者是比较独特的一个是 Color 颜色匹配，第二个呢就是这个内容重组。这些内容呢，我们之前在 ControlNet 里是讲过的啊，唯一有一些不一样的，我们可以单独来看啊。下面有个 Face and Pose， 就是面部识别和姿势识别。这里有个 DW 的姿势识别，是这个预处理器里头比较准的，比这个 OpenPose 要准一些。另外就是其他的一些，比如说 SAM， 这个应该也是语义分割的一种。还有就是 Inpainting， 如果我们要在预处理图形上进行绘制的话，是需要用这个处理器。过一下这个处理器的，那么之后就 Tail 啊，细节增加。在下面呢就是 Normal 和 Depth， 我们这个法线生成或者深度图的生成。那最后它这有一个 Pose Key Point， 这个是个单独的储存我们 OpenPose 的一个节点。比如说我们有一些姿势生成了 OpenPose 了，可以使用这个节点进行一个额外的储存，把我们之前那个姿势的文件储存下来，方便以后调用啊，就这么简单了。那最后呢，还有一个综合的集成的处理器，就这个处理器呢，不仅仅是适合单一种，比如说我们现在先简单的来一个吧，简单的来一个 Canny 吧。这个时候呢，我们让图像进行一个 Canny 的处理，处理完以后，我们再返回给我们这个 ControlNet， 将处理完的图像进行一个预览，然后我们进行一个生成。那这时候可以看到，对不对？对于每个处理节点的这些调节呢，接触过 ControlNet 也都知道了，基本上是一样的，相等的，大家对等的这么处理。这是单一加载预处理的一个节点。如果我们使用这个的话呢，我们来新建一个预处理器这边的一个集成预处理器。那么这样的话呢，你会看到，就我们之前所说的这所有的节点，它都能读取。那读取每一个
呢，它都会自动生成相应的效果。我们来生成一下啊，这个就是方便我们简单调用啊。比如说我们再来一个这个线条，这种是有点涂鸦感觉的。如果不需要特意的设置它的参数，不需要细调这个东西的话，就可以用这个。那么这第一点，我们这个预处理图像要用到哪些节点？那除了我们 ControlNet 基本的预处理不同方式之外呢，它还附赠了一些关于图像后期处理的一些小节点，比如说完美像素啊，在我们 SD 里可以对这个图像进行一个简单的裁剪啊，这是一个宽高比的拉伸方式。以及下方我们再看一些啊，比如说什么获取图像分辨率、获取 latent 的分辨率以及图像提示增强。那这些名称看的虽然是云里雾里的，但是总而言之呢，它们都是对图像的一些裁剪，对图像的一些前期处理。可是之前我们是已经有了一个对图像处理的很好方案了，对吧？就是我们的简单的系数缩放，然后加我们的一个裁剪，其实就能把图像完全的处理得很好了。这里它这些节点我们基本上是用不到的，大家可以试一下，其实没啥区别我觉得。然后我们来到这边，可以看到这边的节点啊，图像预处理之前我们还需要预处理一下图像的尺寸，对不对？这个图像裁剪我们在做图生图的时候也跟大家讲过了，怎么来调整这个图像。然后我们再将这张图像发送到我们下面的预处理器，在下面呢我放了很多预处理器，我们可以简单的进行一下对比。那么这些预处理器呢，其实是我挑出来这个插件里面比较有特点的，比如说 WD 的 OpenPose。现在我们来运行一下啊，分别对这张裁剪过的图像进行一个不同样式的预处理。在它处理的过程中，我们再来说一个问题，就是虽然我们已经下载了这个插件了啊，但是我们并没有下载这个预处理的模型，所以当我们每次运行一个预处理，会检测我们这个文件夹是否有这个预处理的模型，如果没有的话，它会下载这一步的预处理模型啊。欧阳倒是可以分享到网盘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预处理模型在哪里啊 ？Custom Notes 预处理模型的插件啊 ，ControlNet AUX， 然后在这里的 CKPTS， 也就是模型文件夹里找到这个3个 L， 看不太清这个是 L 还是杠，应该是 L， 这里面再往里点进来，我们可以看到预处理模型基本都在这个里面，全是 PTH 的。所以现在我们过来看一下不同的这个模式，可以看到这边的 Pose， 然后这边那个深度图也是挺好的，没有什么问题。我觉得这个线条它比较清晰，用来生成后续的一个图像呢，它比较明确。那这边呢，一个色块采集了，通过这个 Color 处理以后呢，生成的图像这个颜色的色域分布呢，就更像我们这个样本。那这边就自然不用多说了，语义分割之后呢，我们再详细说这个语义分割涉及到的后面的一大块内容。OK， 那么说完这个以后呢，我们就可以继续来说这边的流程了。当我们把这个预处理图像传输给模型之后，要加载 ControlNet 模型了，对吧？这边我们拖出来以后，直接来一个 ControlNet 加载器。那么对于模型来说呢，又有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这个模型呢设计的范围已经很广很大了，它分2类。我们现在所谓的 1.1 啊 ，ControlNet 1.1 是针对我们曾经 1.5 模型的一系列的 ControlNet 控制模型。那么最新的一个系列就是 XL， 对吧？针对我们 SDXL 模型的一套 ControlNet。所以这里呢，我们也来把这2个网站打开。首先我们来看，这就是曾经 1.1 的 Hugging Face 一直沿用到现在，所有 1.5 的模型或者 2.0 的模型都可以运用这一套ControlNet 的所有的模型。那这里我们可以看到 SEG 啦，或者是 MLSD 啦，这个边线描绘啦，又说 Kenya 这些模型我之前打包过，我可以放到我的网盘。那么至于 SDXL， 也就是最近新出的呢，其实出了很多种不同的。我们来看一下这边这个 Hugging Face， 你会看到有很多模型了。那么这么多模型当中呢，有很多重复的。第一个Diffusers 就是类似于官方的吧哈，它每一种模型又分为大、中、小啊，就 Small 啊或者 Mid 或者是 Full。最完整体呢，它没有经过裁剪，处理效果会好一些，但是它的体积比较大，折中一下呢，就用中等的500兆就可以。当然了，如果你有很大的硬盘空间，那也无所谓，把这些所有的都可以下载成最大的，每一个都是2G。那下面呢，有一些重复的，比如说这里可以看到这个 Koya 的地方呢，它也有 Kenny。那其他的这些呢，可以看到前缀不一样的呢，是不同的，我们可以理解为不同的开发者或者是开发方自己训练的。至于我是否将这个分享到网盘呢，我会挑选一些吧，全部下载下来的还是比较大的。除了这些之外呢，其实还有很多 ControlNet 的第三方开发的，这个开发那个开发的。之后如果有需要更高级的或者涉及到这方面了，我们再说哈。那我们回到 ControlNet， 那当我们有图片有模型以后，接下来我们就需要接入主流程了。对接的就是这个正向条件和负向条件，输出的同样是正向条件和负向条件，对不对？那我们直接把这个应用挪下来，这个条件呢，我们就可以直接输出给我们的 ControlNet， 然后输入进来正向条件，然后负向条件呢，我们一样输进来，把它
插入到哪个流程当中，可以明显的看到 ControlNet 的应用过程是在整体流程当中的哪一环节插入的，对不对？所以这里我们简单理解啊，这个 KSampler 我们输入的3块哈，是哪3块就可以明白。第一个，我们给到它的模型是个什么呢？模型里面可能是一个很大的空间，一个想象空间，就比如我们人的这个脑海啊，它能想象到很多事情，只要训练过的，让它看过的，让它见过的，它都能想象得到。那这些所有的内容呢，其实是为了我们这个调整的 Clip 服务的。那我们有了文本倾向了，有了文本描述了啊，说给他听，他就能把这个文本当中的相应符合的内容从他这个大脑当中调出来。那最后呢，通过我们给到的这个类似的图像或者是空图像来生成，基本就是这样一个概念啊。但是这个描述我们现在可以发现，不仅仅给到它的是一个描述，还给到它了一个图像。那这种图像呢，按理说我们正常理解是不应该通过文本编码的这一个管道进行流入的。那这个文本编码更多的是一些标记，你可以看到我们是先把正向和负向提示词发送给这个应用的，所以说在这个之前它是接收了我们正负向提示词的。之后呢，它会结合我们这个模型，将我们之前提供给它的描述词以及我们这边提供给它的这个汽车的图像进行一个2次的修改，就是把这个标记重新翻译一遍，翻译成一个相对应匹配最终图像的一个调整的 token 发送给我们的采样器。这个图像并不是像我们这边 latent 的图生图一样直接发送给它现成的一个 pixel 或者是 latent 的潜在空间的一个图像让它看到的，而是说这个地方更多的这个做到的是一个描述。那按理说一种描述它不应该出的那么确切，或者是不应该出的那么明确。其实在这个当中呢，这个模型当中是比较复杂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基本原理，就是它复制了我们之前的 clip 的所有的内容啊，所有的层，所有的 token， 然后在这个基础上再叠加我们提供给它的参考图，不停的进行一个过滤，或者是不停的进行一个迭代，最终呢迭代出来一个比较准确的描述。那么这就是它的一个大概的原理啊，我们也不要讲的那么学术，把论文拿出来讲那就没意思了啊。这么一个意思呢，我想跟大家说的就是 clip 这条管道它又意味着什么啊？大家知道这个，我觉得就够了啊。那么在这套基础之上呢，我们可以再做任何的完善，比如说我们把我们这边的节点图像调整的节点，我们也可以放过来，对吧？然后结合一系列的东西，我们就能生成这样一张图像。那如果我们用 ControlNet 生图呢，通常的目的有2种啊。第一种呢是想让 ControlNet 给一些参考图，比如说 Open Pose， 对吧？用一些模特的姿势来生成另外一个模特，或者是另外不同的人像。那还有一些呢，我们要让它尽量符合一下我们原图给它的东西，那么这就属于一种高度的重绘，对不对？那么如果涉及到这种重绘而不是概念的转换呢，我们这里可以增加一个小细节，将我们这个裁剪后的一个原图没有预处理过啊，我们输出出来以后啊，直接给到我们 latent 里面。所以这一步的话就相当于是我们还给它了一个图生图的信息，对不对？那这样的话它会结合我们图生图的信息，然后再结合 ControlNet， 它出来的会更像我们原图 0.5 的重绘幅度。这时候我们再重新生成一下 OK， 那么现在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是很符合原图的啊，但是它就脱离了原先的这个动漫的风格了，对吧？因为我们这个重绘幅度可能还是有一点点高啊，大家都可以去试啊，这是严格根据我们原图提供的，只不过我们走了2个管道。那么这就是 ControlNet 的一个应用啊。那之后呢，还要跟大家说一个视觉编码的一个功能。为什么放一块说呢？因为走的都是这个 clip 的这个线路，整体的这个连接的构建思路是大体相似的。视觉编码其实相对比较单一，比较简单的，它其实也属于 ControlNet 网络控制的一种啊。在这里我们可以单独的创建加载器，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 clip 视觉加载器啊，这个我们叫 reversion， 这种方式呢我们也叫 reversion。这个模型啊我也会分享出来啊，会下载下来放到网盘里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模型需要放在哪儿呢？ Modes 里面这个 clip version 放在这个文件夹里面。那这个模型它其实是经过了语言文本和图像一一对应的这么一个训练关系，因此呢当我们给它这个模型一张图像的时候呢，它会通过图像来找出一一对应相似度的一些 token， 也就是标记，从而呢把这些标记再反向的输入到 KSampler 里面来，所以我们也叫它这个 onClip， 就是反向编码。我们可以把这个过程简单的理解为一个逆向的过程。比如说这里我们这个正常的文生图是一个顺势的，有模型后有这个提示词，然后再输入给我们这边 KSampler 进行采样，最后解码输出的，对不对？ onClip 呢是先有这个图像，然后通过我们这个 reversion 的解码器相当于我们这个 KSampler 了，解码成分类的 token， 也就是清晰的解码成分类，能和我们图像的内容对应上的提示词，最后呢再返回出来成为这个条件，但是它只有一个条件，它并没有负向条件啊，所以说它也称之为逆向 clip， 就从这边返回到这边的一个过程。那么理解了这一点以后呢，我们就来到这边加载了这个模型以后啊，我们可以简单的直接拖出来，下面就会看到编码啊，视觉编码器。再之后呢，视觉编码器的内容呢再输出出来
来，输出给线面有一个 onClip 条件啊，这里呢就是最终的一个条件合并和条件编码的过程，可以对照和我们上面呢是有些类似的啊。同样呢，在 onClip 编码这呢，我们需要输入给它一张图片，那这样的话，它就会将这个图像和模型结合，先形成为这个编码，将编码呢在最终转换成我们这个条件，并且结合的将条件再输入给 Ksempler， 就是这样一个反向的过程。大家也可以把它理解为图生图，但它和图生图还是有很大的区别的。这边呢更适合来转换一些概念的东西，比如说我们的风格、空间里的一些东西，它是很抽象的一个东西，因为它毕竟是把这个东西转换成了描述，然后再从描述呢再转出来的。只是说它这个描述呢要比我们这个文本描述可能更特别、更不一样啊。这里我们来尝试一下，那我们这边上传一个美女的图像，然后我们把它接入进来。这边要怎么接入呢？我们可以看到它只有一个条件，对不对？那接入的话也是一样的，穿插在我们这个流程中间。让我们把图像放上来，正向条件给它接入到这边来。你做这一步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先把提示词给它清理掉。那如果我们加一些提示词的话，会干扰它对于这个图像的解释。因为这一点呢，这里我们这个条件呢，最好不要直接连过来，在这个中间呢，我们最好再加一个节点。高级里面的条件里，条件零化，也就是说，把我们输出的 prompt 的条件呢，给它归零，就是让它没有任何的作用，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意思。那么这个负向呢，我们是可以直接将这个条件清零以后传给负向的，就 OK 了。现在呢，我们来直接生成。那么这就是我们生成的这样一张，直接生成这样一张。我们没有输入任何提示词，也不能说类似吧，只能说通过描述来生成。那么值得注意的就是这一个 onClip 的方式呢，我们最好选用 SDXL 啊，其他的模型，比如说 1.5 的呢，它是不太支持这个。所以说基于 XL 的这个流程呢，现在我们只搭建了一半，对不对？大家可以结合我们上一节所了解到的如何搭建 XL 的完整流程，把这个第二步它的 Refiner 也可以做出来。那么这就是另一种我们通过图生图 onClip 的方式，但是它不是把这个图直接给到 Ksempler， 而是把这个图重新编了个码，再把编的码给到 Ksempler 啊。大家可以这么个理解，就是一个正向一个反向，一半的一半。那么最后呢，我们要说到的还有一点就是串接，不管是 ControlNet 也好，还是 onClip 也好，如果我们想串接，就是说使用2次、使用多次怎么办啊？通常我们在 SD 里 ControlNet 可能会开2个、开3个，对不对？不只是一个。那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就是一个简单的串接。首先我们先拿这个 onClip 举例啊，在这里这是我们的第一步，对吧？我们如果想再给它一张参考图，比如说第一张我们给人物，第二张呢我们想给它一个风格，那我们简单的把这个流程再给它复制一遍，然后把它放到这边来。那这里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条件输出给上面的。原本我们第一个条件是不是提示词出来的，对吧？这里呢我们就进行了一个自然的串接，让它提示词出来以后进第一层，第一层以后呢给到第二层，第二层再出来呢我们给到这个文本。到了这一步以后呢，我们将2个图像传递给它，我们再来生成一张图像看看。OK， 可以看到这边借鉴了一些花的部分，这边呢是借鉴了一些人的部分。这个图像质量不是特别好，因为为了演示的速度呢，我们这个分辨率没有给到特别高。第二个呢，我们也没有第二步的精炼过程，同时也没有给到那个 style 的题词，对不对？这些流程的话，大家都可以用之前讲过的一些模块拼凑出来。另外，这个 reversion 有一点就是，如果我们想通过这个题词进行矫正的话，我们要把这个条件归零给它删除掉，要不然我们输入什么其实都不起作用的，这块都是归零的。如果当你输入了一些题词的时候，它和我们参考的这个图像偏差就会比较大了，因为我们这个题词它的权重是比较高的。那么对于 ControlNet 的一个串接呢，我想大家也应该明白，或者是能自己摸索出来怎么进行一个串接了。是这样的，第一个应用串给第二个应用，如果有第3个我们继续串接，没有的话呢，我们把最后一个给到我们 Ksempler， 那基本上就是这样一种串接的方式啊。当然每一个 ControlNet 的应用呢，我们可能调用的东西不一样。OK， 那么这就是我们这一节主要要讲解的一个内容啊，如何串接我们 Clip 组。那其实这个原理呢都是一样的，大家可以再进行自己的拓展啊。你想加更多模块，或者是用这个 ControlNet 控制之后呢，再走 onClip 也可以。就你可以在这套流程当中啊，穿插很多 Clip 当中要穿插的模块啊，只要我们知道它是走的哪条管道，并且是穿插在哪个步骤的，我们就可以无限的串接下去啊。只是说你串接的越多，运算的时间越长嘛，对吧 ？OK， 那我们这期内容就到这里。如果觉得欧阳所讲的内容对大家有所帮助的话，就千万不要忘了点击谢亮键来支持欧阳一波了。同时也不要忘了关注欧阳后续的康飞 UI 教程系列。那我们下期再见。